大家好，比特币昨天 YouTube 视频是及时跟大家提到，比特币有一个看涨加特利的结构，有可能会跌到也就是前高的这个支撑。那短期有盈利，等下来聊一聊这个位置支撑住了吗？因为发现好几条线索，比特币支撑重叠在这个低点，以及最新的消息，伊朗国会是批准关闭霍尔木兹海峡。油价也是继续飞哦。本周又有很多重要的事件，我是感觉有一点回到2-3年之前，会不会继续强势美元，比特币继续大涨？国语很烂，感谢点赞，或者新粉丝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交易群。另外，如果你正在考虑交易加密货币，我个人是选择使用 OKX 交易所，它是全球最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之一，而且业界公认客户资产储备是最高的。视频下方有我的 OKX 邀请注册链接。我们先来看一下 YouTube 视频，上一周的时候是有跟朋友们提到，盘整你要反，比特币会不会还有一跌？那昨天是跟大家提到，感觉有一个看涨加特利，有可能低点的位置就是前面这个高点一线会有支撑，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1-2年。那等下来聊一聊，反正有几个支撑陷阱的位置，现在是挖坑陷阱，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昨天给大家分享，当时价格还没有跌破10万，是有提到，万一跌破10万，你去观察一下，从这个低点取一个 X 点。那我们看一下到 A 点的位置，比特币回撤的 B 点是完美命中在 0.618， 加特利形态里面这个 B 点就是在 0.618， 以及 C 点的位置就是完美命中 0.886， 一个点都不差哦。或者是昨天这一个低点，你画一条线过去啊，跟前面的这2个高点没有差多少啊，就那么几百美金，昨天就跌到98000美金附近，那比特币这个位置撑住，而且是很长的一个下灯线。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这个位置，我感觉支撑是有好几个图表是撑在这个位置哦，因为我们看一下比特币前面在10万美金的这个盘整区，它一个高点、2个高点或者是3个高点，这个位置有可能是陷阱，然后下面去挖坑，上来以后我们看一下，其实前面也是有跟大家讲到，比特币感觉这个位置有可能最多只是在期形盘整，那几个低点的位置回撤，是不是倾斜的质押转换的位置，这几个位置撑住。所以我们来回顾一下，也就是1年多以前，2023年的时候，当时比特币在 25K 的底部，也是有几次哦，或者是 26K 的这个位置，当时1000美金左右100倍做多。我们看一下，也是同样的这种形态，就是前面的下降趋势，3个高点趋势突破完以后，它压回来，在这个位置或者是交易群上面通知朋友们 26K 一起做多。那现在的位置，我的观点是，既然又收了一个下灯线，就是今天的价格我们要去留意一下，比特币价格最好不要在下灯线里面去波动，它只要一直稳在这个实体里面在波动，那说明下方这一个灯线那一些卖盘可能估计被主力给接走了。而且我们看一下，其实这一波你如果从这一个 75K 的低点拉到这个高点，它目前有几次 ABC 的盘整或者是低点，其实连这一个 0.38 也没有到啊。我的观点是，它目前还是在强势的盘整区间，有可能就像另外的这一张日线的图表，也是前几天跟大家分享的，比特币这一波上涨，或者是就像2023年当时的这一波上涨，后面有一个回撤，它其实现在的回撤就像之前的这个回撤，我个人是感觉有可能就像这个低点，后面启动的话，不排除前面的旗杆怎么竖起来的，如果从这个位置再上去，有可能就是复制一个旗杆。所以目前的位置是不是代表比特币调整已经结束？我是觉得那一些空方的朋友，你后面要去留意啊，万一这样子砸下来，反正我的个人观点，尽量不要去看空比特币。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自伊朗或者是以色列或者是美国参战以后，最近的油价是一直在飙。那我是有联想到，既然美国那边它鲍威尔不降息，有没有可能美联储或者是强势美元的结构，你要去想一想啊。如果美元在弱势的情况下，有一些国家或者是外汇或者是那一些闲置的资金，就比如说大陆，这2年是多少的资金跑到国外没有地方去，
然后就来炒作这个比特币。就是前2年美国一直在加息的时候，也是跟大家讲过，这一个加息跟降息它不是绝对的事情，它是相对的一个事情，并不是说强势美元比特币肯定就要跌。所以很多人已经看到了，就是这2年强势美元的结构，比特币从2万涨到10几万美金，因为很多的资金在自己的本土国家，它利率那么低的情况下，它有可能就会流到海外，然后一部分可能去吃利息，还有一部分闲置的资金没有地方去，那有可能就来炒作比特币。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本周一些重要的财经事件哦。鲍威尔这一周我们去留意一下，他要讲话。不过我们尽量去跟踪一下周四的时候美国的促请失业金人数啊，以及我们看一下还有一个重要的数据，周五的时候美国的 PCE 物价指数，它跟那个 CPI 也是相对比较重要啊。我们尽量去跟踪一下，因为现在油价继续涨，或者是后面的美国的 CPI， 以及本周五的时候亚太时间8点半的，上一次是在 2.1， 那这一次好像预测值还没有出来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日线的这张图表，反正这1-2年主力盘整的区间，它是经常喜欢挖坑，然后价格才会最终起来。所以昨天的这一个低点有盈利，我的观点是把成本设为自己的止损，去赌大长线，包括现货也可以哦。那我们看一下昨天价格低点更低， KD 指标是有一点点哦，你观察这个 MACD 指标是更明显，这个柱状是比之前的这个柱状是要高的，那所以这个位置是有一个短线的背离。当然我的观点是短期我们也要去留意，就是刚刚提到的，它价格不要在这一个灯芯里面去波动，如果灯芯里面去波动，那我们要防这个指标它如果重心再下去，有可能就不代表背离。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以太坊日线的这张图表，昨天有提到以太坊中线的支撑在这个2000亿，那有盈利的朋友我的观点也是一样，你可以成本设为自己的止损，去赌它的大长线。现在价格跌多了，短期先观察吧，包括比特币或者以太坊这2天同样就是价格不要在影线里面来波动，它只要能收在这个实体里面，不管涨多少，就是一个短线的多头抵抗。抵抗完以后，我们尽量观察这边会不会继续盘整，或者是有没有可能二只脚，然后以太坊后面能不能继续上去。因为短线如果不盘整的话，它要直接位也可以啊，那就代表这个位置下杀主力是把所有的散户筹码下到自己的手上以后，它才有可能这样子直接位。以及我们可以看一下狗狗币，前面判断也不准啊。当然中心下移的话，你可以观察一下狗狗币2个高点的位置以及3个低点的位置，就是昨天它也是跌到前面2个低点的这一个通道下方，那短线有没有可能在这个位置盘整一段时间以后，狗狗币价格后面会不会继续涨？最后感谢大家收看，对我们